彩虹门已经支上，又是一个喜庆的日子。这边门口协理账，看里边的会场。主持人在这调动气氛哈。河边姑娘，组织大家伙唱歌呢。有这样一姑娘，她有着长长的乌黑发，一双眼明亮。唱的好坏不重要，今天想不想开？关键是大家伙特别开心，想不想开？特别热闹。一听唱歌，孩子吓得脸的肌肉都不敢动了。宗哥，这个主持农家院婚礼和这个主持酒店婚礼风格肯定不一样啊，你是怎么这个区分一下的？农家院婚礼要注点什么呢？农家院婚礼我感觉和酒店的婚礼总的来说气氛应该不太一样，因为农家院是在外边举行婚礼，所以说要求现场热烈一点，火爆一点，老百姓比较接受。酒店就不一样了，虽然还是这些人，还是这种氛围，但是酒店里就显得有点庄重，能氛围能多一些，然后就唯美的，有一些深层次的东西能多一点。我是这么想的，酒店里能让人感动一些，但是农家院一般的农村的老百姓都希望儿子娶媳妇了，全家最高兴的事儿。让现场所有人都哈哈笑起来，场面火爆起来，这样父母最满意。好，尊敬的朋友，亲爱的来宾，接下来激动人心时刻马上到来，来，现场朋友们，让我们热烈的掌声有请新人闪亮登场。房子的喜婆婆今天呢格外的高兴，发型平常不是这样是吧，这外国发型是吧，特别洋气，来，掌声送给喜公公喜婆婆。接下来有请新娘子先把酒盆送给妈妈，来，接下来有请漂亮的女孩甜甜的改口叫爸叫妈，等着这一天等了多少年，来，有请新娘妈。哎，再细一点，来，哎哎，这嗓啊，这女高音是不是，来，爸爸探探嗓，做好准备了吗？做好了，做好了，来，爸，好，哎呀，说的挺恰当啊，然后加在一起正好是爸好，是不是？来，接下来有请新娘子给喜公公喜婆婆带花，来，今天儿子结婚了，您高不高兴？高兴。你看你今天你儿子小伙帅不帅？帅。你再看你老伴儿，看你看你眼，你老伴儿，他帅不帅？还行。他俩今天要比较一下，他俩谁帅？当然儿子帅了，你看结婚这天都是儿子帅，然后自己老公就不帅了啊。我们东北的小伙帅不帅？帅。他对你是不是言听计从？还行吧。还行吧。现在来看，你估计他的收入过年，假如说这个月他开了13000或者挣13万，你估计他能没多少钱，交给你多少钱，你猜一下，来给他掌声支持，看新娘子对新郎这个把握怎样。10000。一万就行，哎呀，这要13万呢，他能保留多少？10万。10万，哎呀，对你太好了，这个自由度很高啊，是不是？表示表示好不好了？没结婚的赶紧给他掌声支持一下，一个相吻一个了，新娘，开始相吻一个，一二，必须的，相吻一个，相吻不知道干啥你是？哎呀，亲他家孩子。这是一个幸福的开始，现在都是这样，别笑啊，很多人一个劲笑啊，现在就是现在奉子成婚呢也是一种时尚，愿你们小两口甜甜蜜蜜恩爱一生。我有点也有点，这时候应不应该对媳妇说感谢啥的，来，掌声给一下他，反正他儿结婚他不逗他儿逗他爸爸，来，看你媳妇话就来了，老伴辛苦了，你抱一下，来，来，妈妈抱一下爸爸，来，掌声给一下。这儿子结婚，他俩抱什么？你这咋整啊？来，一、二，嘿，哎，啊，祝你早点喜事到来，好吗？来，接下来有请新郎新娘入洞房。一个简单而不失庄重的婚礼就这样结束了。
这可能是我们农村婚礼的一个最大特点，那就是热闹，也是满头大汗呢。